轮椅上的孩子们是丧尸二代，他们有智商，能沟通，但凡闻到人味儿就会发狂。大李薇薇是这里最牛逼的尸二代，每天的早餐就是一盆虫子，大姐丝毫不慌，拿起来狼吞虎咽就是干。吃饱喝足，坐上轮椅，整理好绷带卡扣，两个士兵破门而入。大兵不搭理他的问候，上来就是一顿咔咔咔。绑结实了，给他推出牢房。来到教室，因为大李薇薇表现良好，老师摸了摸他的头以示鼓励。没想到士兵却急眼了，冲上来就往手臂上啐口吐沫。抹均匀后，凑到一个孩子跟前儿。那大哈喇子的味儿直接给男孩熏遍了色儿，他猛地伸出手，目光呆滞，牙齿疯狂咬合。紧接着，教室里的孩子全都躁动起来。Stop it！ 所以基地里的人在接触他们之前，都会事先往身上抹上阻断凝胶。人类将这群尸二代集中圈养，是为了提取他们的基因来对抗尸毒，从而来研发丧尸疫苗。而大李薇薇正是这个天选之女。士兵将她送往基地实验室，先唠上2句嗑，再扎上1针，接着就开始犯迷糊。博士和护士将她抬上手术台，正准备开拉前，王帝娟娟突然闯进来，说啥不让她做手术。可他的战斗力属实太次了，让人一个防狼喷雾就给撂倒了。这时基地拉响了警报，丧尸军团攻进了基地，但博士坚持要手术，俩人都没注意到一群丧尸正朝着实验室跑来。博士拎起灭火器，先是砸飞一个天灵盖，接着又掏起手术锏，对准太阳穴，咔咔就是一顿扎，却不小心把自己的手给干坏了。这功劲，小护士发生了变异，博士紧忙躲进里屋。丧尸没咬着人，开始四下寻摸，但偏对大李薇薇没啥兴趣。他用手术刀嘎开绷带，跑出实验室。这时基地已经完全沦陷，俩人紧紧地抱在一起，眼看着就要被丧尸包围了。结果突然窜出一辆大货车，直接将俩人拉走了。这群人胆大包天，他们光天化日横穿丧尸群，悄悄的连个屁都不敢放。本来还挺顺利的，可这时博士突然注意到有个丧尸正推着婴儿车晃悠，当场职业病发作，说啥就要研究下丧尸的母性行为。于是欠登的凑上前，伸脚挡住推车，掀开了婴儿的小背儿。这不玩泥巴球了吗？士兵们留下清理战场，一行人火速离开，躲进了废弃的医院。那越来越多的丧尸聚集过来，出去肯定就是个死。这时大李薇薇自告奋勇去引开尸群，她头戴面罩，双手反绑，舞得比汉尼拔老爹还严实。因为自己是丧尸二代，所以她不会遭到攻击。她换上新衣服，打开紧锁的大门，离开医院，悄悄地混进尸群。顺利穿越后，偶遇了一只黑猫。大李薇薇饿得前胸贴后背，吭哧吭哧突然发狂。他扯下面罩，抱起来就开始疯狂的撕咬。吃饱喝足了，开始四处溜达，边玩边找，终于是又发现了一条狗子。这回他忍住没吃，一路抱回去，回到医院附近。那活物的气味果然惊动了丧尸群。大李薇薇紧忙撒手，狗子吓得是撒丫子就撩。清理完现场，大李薇薇重新戴上面罩，捆好双手，跟着队伍离开。他们在路上发现了几具开花的丧尸，蔓藤从他们身体里长出，这种植物随处可见，甚至能攀着大厦长成参天巨藤。可是上面的果实很危险，一旦成熟绽放，尸毒将会通过空气传播，感染所有幸存的人类。所以疫苗的研发迫在眉睫。博士带他们找到移动实验室，小黑负责出去寻找物资，大李薇薇也去给自己找食儿，结果意外发现了一伙跟自己一样的丧尸儿童。他们发现了人类，抄家伙就要去抓回来加餐。于是大李薇薇紧忙赶回去报信儿。大兵正在找着什么东西，他在地上捡到个罐头，一抬头看见个超市，他卸下装备，从卷帘门的缝里钻进去，正搁旮旯里读书看报呢，突然身后出现个小女孩，手里还捧着个大耗子，那大板牙咬的是嘎嘎作响。他好奇的上前，结果
这是一群丧尸二代。大兵掏出手雷，扯住拉环威胁，可这群狠人压根儿不怕，蜂拥而上，连啃带怼。等大李薇薇带人赶到时，已经被啃得只剩半拉了，而他们也被尸二代包围。大李薇薇亲自出马，上来就轮倒了一个，然后咆哮示威，接着灵活避过领头的袭击，一脚把他搂倒，转身爬走时又被压住，俩人激烈的厮打。大李薇薇找准机会滚走，领头奋力去追，赫然发现自己的手被铐住了。他拿起棒球棍冲上去就是一顿暴揍，领头的被送走，尸二代被喝住，不敢再撒刺儿，继而顺利离开。再次回到实验车，却见博士举着手枪，全副武装，正想问咋回事呢，原来博士伤口感染，患上了败血症，等不到去基地就得嘎嘣喽。于是他决定立刻解剖大李薇薇合成疫苗，怕王帝娟娟碍事，所以提前在车里释放了麻醉气体，把人都撂倒后，博士把大李薇薇拖进实验室，转个头的功夫，其实大李薇薇早已经进化，基因与尸毒共生，不需要再自主呼吸了。迷不晕又打不过，只能开始废吐沫。博士劝他牺牲小我拯救世界，那大李薇薇说我该你的还是欠你的呀？生气的抄起火柴潇洒离开。他跑出实验室，来到巨藤前，一把大火就把果实全烧了，果实炸裂，病毒扩散，人类全都玩完了，只剩下了封闭屋里的王帝娟娟。他继续教着丧尸们学习，而大李薇薇则成为了新世界的头领。为此，将士特意吟诗一首：丧尸二代被圈养，吃的不好还被绑，世界是他的主战场，就是这个 feel 倍儿爽。打扰了。